咳嗽吃什么好？吃黑米粥或甜菜根汤，包括新冠病毒引起的咳嗽、病毒性感冒引起的咳嗽、干燥上火引起的咳嗽、寒冷引起的咳嗽、干咳或者是有痰的咳嗽都可以，肺癌引起的咳嗽除外。我这里做的是1人1次份，黑米25克，清洗一下，加少半碗水。黑米不爱熟，我用电压力锅，简单节约能源，节省时间。给压10分钟之后，自然放气儿，然后再给一个10分钟，自然放气儿，就是正常做饭的时间、焖饭的时间2次。自然放气儿后，第2次再给压10分钟。甜菜根擦丝煮汤做熟，这样8、9厘米大的甜菜根做成3到4人份。加少半碗水。黑米粥熟了，倒入碗里。
甜菜根汤一般锅煮服烧开3-5分钟煮熟即可。我图省事儿，用这个电压力锅，加点水，直接这么碗放里，给压3分钟，自然放气儿就可以了。在适量高蛋白饮食基础上喝这个黑米粥或甜菜根汤，效果可能更好。如果你是一天轻微咳嗽2-3声，一天1次1碗就可以，要在早餐或晚餐前喝。如果你是经常性咳嗽，一天喝2次，早晚各1碗。如果你是持续不断的咳嗽，说话就咳嗽，一天喝3次，早中晚各喝1碗，总计一天喝3碗。需要强调的是，虽然它是常见食物，也有副作用。如果你有湿疹等慢性炎症，吃了它，炎症可能会加重。过量食用甚至会引起铁中毒。这只是我的生活经验，如果你有兴趣实验了，是好是坏，有没有效果，欢迎留下评论。这2种食物黑米粥作用更强。